在我们这个最新的 eMenu 里面 OK 我们已经新增了一个叫代理功能，然后这个代理功能我们又分成两种模式 OK 一种模式的话是代理价 OK 所谓的代理价就是 OK 每个 agent 我们都可以 create 一个不一样的价钱给他们 OK 简单讲就是 OK 可能 agent A 有一个 18% 的优惠， agent B 可能有一个 20% 的优惠啊， agent C 可能有一个 30% 啊，以此类推。所、so, 以这个是代理价的功能啊 OK 第二种模式的话就是代理的 commission OK 所谓的代理的 commission 就是说 OK 今天每个代理的价钱都是一样的 OK 只是讲他们可能帮你做成交一单，然后你们再算一个 commission 给他们啊，这个是叫代理的 commission 啊。所以我们有这两个模式 OK 所、so, 以讲 set 到这个东西 OK 一开始我们去 setting OK 然后我们去 tier setting 这一边 OK 所、so, 以这边一开始我会先教你们就是怎样去 setting 那个 agent commission 或者就是那个 agent commission 它是怎样 work 的 OK 所、so, 以一开始我们如果要 create 新的 agent 的话我们就来按这个右下角这个红色的 button、OK 所、so, 以当然现在这两个你们看到的都是 agent 来的啦 OK 所、so, 以我们就 create 这个 OK 然后这边就是给你们 key in 那个 agent 的名字咯 let's say 我随便放个 testing OK 这边就是 key in 他们的 email 啦 OK 然后这个是 referral linkOK, referral link 的话这个东西也是不会重复的，这个你们知道吗 OK, 每个 agent 都会有这个 unique 的一个 link 啦、哦、所以我们是需要 share 这个 link 给你们的 agent, 所以 agent 就拿这个 link 出去帮你们接单咯、啊、所以 let's say 我这边放一个 testing OK, 我放一个 testing OK, 然后这个是 WhatsApp notification OK, 就是当如果 agent 的顾客下单了 OK, 你们需不需要、send 一个 WhatsApp notification 给你们的 agent, 如果要的话就打开然后这边填写 agent 的电话号码咯 OK,然后我们继续看下来 OK 这个 tier 的话暂时不要看它先 OK 因为这个是 for agent price 所以我们可以不要看它我们看这个下面的 commission type OK commission 的话我们有两种一种是 percentage 一种是 amount OK let's say percentage 我放10块 10% 的话就是讲今天 agent 一帮你成交 一个 order OK 我们就是算一个 18% 的一个 commission 给他们 OK 当然如果是变成 amount 的话我放10块就是一成交一单我们给他10块钱的 commission啊，所以是类似这样子的概念 OK 全部东西 OK 啊，我们就按 save OK so 我们这边可以 copy 这个 referral link 咯 OK so 这个 referral link copy 了过后我们就把这个 link send 给 agent 就可以了 OK so 那个 referral link 的话其实它是长这样子的然后所以我们可以大概看一下 OK 它就是其实是跟我们 eMenu 的 link 是一样的只是后面多一个 refer by 谁啊所以今天如果有 customer click 进去这个 link 的话 system 自己就会 detect 咯 OK这个 sales 是 under 这个 agent 的 OK 所、so, 以我们这边要讲看到那个 agent 的 sales 呢 OK 我们回去那个 app 这边 OK 然后我们去看 order 这边 OK 所、so, 以你们看到吗这个 order 这个1014的这个 order 这边有一个 by 谁啊 by Danson 所、so, 以 actually 那个 Danson 他就是一个 sales agent 来的咯 OK 所、so, 以你可以看一下第二个是 by Danson 啊所以我们这边就可以看到了这个 order 是 for 那个 agent 这个 order 是 for 那个 agent 咯OK 第三个如果没有的话 OK 这个就是商家你们自己的 customer 了它不是 under 任何一个 agent 啊所以是以这样子的东西去区分哦啊然后我们这边要怎样去看那个那个 sales agent 的 total 的那个 total sales OK 这个话我们就要去 setting 这边然后我们就滑下去找一个叫 export data 的 OK 所以 export data 这边我们就选择 sales agent OK so sales agent 这边的话我们有三个 report type 看你要哪种 by salesBy product sort 还是 category sort OK 这些我选择 sales 就好然后这里就选择哪个 agent、哦、就是你要看哪个 agent 的 sales 但是我选择这个 Danson OK 然后这边可能我选择 OK 一个 example 啦2021到今天的 sales OK 然后我就按 export OK 然后我们就 open OK 所、so、以你可以看到这四个 order actually 是 from Danson OK然后我们这边就会 automatic 算那个 commission 了看到没啊它的 commission 其实就是18.96块啦 OK 所以这个是我们 system 这边会 automatic 帮你算好那个 commission 了啊然后其他的 report 其实也是以此类推的所以就是这三个咯所以你们就可以选择看你们要看哪一种啊所以、so, 大致上 for 这种 commission 的话我们是类似这样子的操作OK, so 这里会教你们就是讲 create 那个代理价啦、哦、so 我们一样回来 tier setting 这边 OK so 这次我们去这个青色对立 button OK 我们等下去 OK so 你可以看到目前我已经 create 一个 gold level 的啦、哦、
所以如果我要 create silver create 其他 level 的话 OK 这个 level 其实就好像是代理的 level 这样子啦、哦、level 代理的 level A level B level C 啊，所、so, 以 let's say 我今天 create 个新的，然后这个名称你可以自己放 OK let's say 我要好记我就放 silver level 啦、哦、silver level OK然后一样咯，这个 percentage 我们有 fixed discount 或者是 percentage discount OK let's say 我放 10% 的话，就是每个产品会有一个 10% 的discount OK 如果是讲 fixed discount 的话，就是放10块，就是每个产品会有10块钱的 discount 啊，所以我放 percentage 咯 OK so 按10块，然后我 create 个 tire OK so create 了过后 OK 目前是还没用到了 OK create 了过后我们就要back button OK所以我们就要把刚刚 create 那个 level 我们加进去这个 agent 里面 OK let's say 我去 testing 这边 OK 然后我就把刚刚我 create 的那个 level 加进来 OK 刚刚不是 create silver 吗所以我 create silver 咯然后我就按 save OK 所以现在的意思是代表什么所有那个 product under 这个 testing agent 呢 OK 它都会有个 10% 的优惠 OK 就是刚刚这个 link 啦 OK 现在这个 link 里面 OK 你点进去看它每个产品它都是比原本的价钱便宜10块钱啊 OK 所以这个就是代理价的、啊、这个是代理价的功能 OK 所以同样的今天你也可以把别的那个 level OK 不只是 silver level 啦、哦、可能我刚才 create a gold level 然后我就 save OK 所以现在这个 Danson 它所有的价钱也是 follow 这个 gold level 的那个价钱哦、啊所以这个就是代理价这样去做啦当然我们不只是可以 create 两个 level 我们可以 create 三个四个五个啊几个 level 都没问题啦所以商家可以自己去 adjust 那个价钱哦啊当然如果是讲今天有这样子的 case 的话就是讲哎我这个 agent A 我给他卖三个产品 OK 可是有些产品只是 discount 10% 有些 discount 5% 有些 discount 3% 这样子的话怎样做 OK so 这样子的话一样哦我们就回去产品这边OK 所以回来产品这边 OK 类似我点这个 My Product OK 随便一个产品啦 OK 我们拉下来 OK 所以你看到吗这边像有一个叫 Tire Price Setting 的东西 OK 所以我们这边就可以 set OK 如果我们这边都是放空的话 OK 它就是 follow 刚刚我们 set 的 Global Price、哦、啊就是啊可能 Silver Level 18000每个人所以它这个 Level 的人一样是可以拿到一个18000的优惠 OK Let's say 讲我这个产品这个 level 只可以拿到一个5%啊然后这个可能只是一个8%啊所以你们可以这样子 set 咯所以这样子的意思就是讲这个产品然后 for 这个 gold member 的话他们就只可以拿到一个8%的 discount rate 然后这个 silver level 的话就拿到一个5%咯啊所以这个就是讲如果每个产品你们都是不一样那个 percentage 的话啊你们就要一个个产品进来这边做 setting 咯啊所以这个是它的概念啦 OK 然后同样其他产品如果它的 rate 也不一样的话我们就加进来这边咯 OK 如果是放空的话我们就是 follow 我们的 global rate 啊所以基本上是这样子的概念所以有什么不清楚的东西啊你再给我们知道